好迷茫哦，好辣哦！一个 move， 一个眼神，瞬间成为镁光灯焦点。综艺女神小 S 盯着一头 DIY 刘海，俏皮出席节目茶叙活动，并透露三月底将以 Elephant D 身份惊喜回归。Elephant D 在三月底的时候，应该就会推出实体专辑，里面所有的歌都是我自己创作的，词曲包括编曲。我不会哭，因为我忍耐。上班族爱是要去上班。满满迷幻风格超抓耳，拥有歌手梦的小 S 暌违七年再出发，不仅创建了一个欧普斯博物馆网页，曝光包含九九乘法表以及一个人等多首新曲外，同时也与粉丝互动，只要点进主页回答完问题后，就能勾选想参观博物馆的时间，有望见到心爱偶像一面。 S 姐，疫情过后我们约小巨蛋，然后我就说门口吗？在演艺圈拥有好人缘的他，随时都不忘关心身旁好友，像是林志玲怀孕时还抛出性感美照送上祝福，并痛斥那些说他代孕的网友。祝福归祝福，但是小孩有时候会面临到一些状况啊，可能需要喝一杯，就是志玲姐姐加油。关那些人事啊，重点是人家现在有一个宝宝，健康的宝宝，然后生活幸福美满。另外提及同样也在综艺圈打拼的纳豆，他则坦言只能透过陶晶莹进行联系，并期望对方能早日康复。人美心更美的小 S 私底下生活也是充满粉红泡泡，他透露老公在情人节当天有送上一大束玫瑰花给他甜蜜惊喜，最后他也以一个 kiss bye 结束这回合。小 S 时隔多年重返台湾综艺圈，同时跨界出专及抢夺目光。 TVBS 新闻，肖明正、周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